们打到剧本进宫门，报君你这样真功不低，君年纪大以后了，他需要一个静态的那个休闲了。吴文化，我们这个吴地的老人了，最最喜欢的就是苏州平淡。真空一上台，那么我过上面去过，我想今朝天气蛮好，哪位上台女生留下？对呀。现代媒体多，所以平台呢，年轻的人一下子不能够接受。不知道平台是什么？没有怎么听说过。不怎么听，知识知道，但是没有听过。苏州评弹嘛，太传统，因为不符合我们现在年轻人的心态，所以很多老前辈很喜欢这种艺术。然后我们年轻人们，因为现在的潮流时代啊什么，都在看那种电影啊什么的，戏曲啊什么的，年轻人很少接受，所以我一开始还是蛮抵触的。一方面是时间原因，还有一方面就是说现在年纪轻的工作压力比较大，然后像我们传统文化的话需要静下心来去欣赏去聆听。你家的娃儿有一句也听不懂的啊？一句也分听懂啊？如果说你太浮躁的话是听不进去的。其实我从小就接触评弹了，但是如果真正的开始接触评弹学习评弹是在我16岁17岁的时候，那个时候初中刚毕业。才拉去混问恩，我是当时是想都没想到家人会让我读评弹学校。那你第一次听评弹就已经喜欢上了评弹，还是说随着次数的累积？应该是慢慢的，因为跟着他一起成长起来，然后对这个评弹里的故事情节啊、人物形象啊，然后有所喜好。那我想请问一下，您第一次是什么时候，在什么时候接触到评弹？那是很早很早以前，在我大概6、7岁的时候，那个时候是80年代，然后从小就是跟妈妈一起在，吃完晚饭以后。我们苏州每天晚上在那个7点钟一直到8点钟总是有一档那个评弹节目的，1个小时，然后听完就差不多应该睡觉了。第一次接触评弹是受家人影响，那个时候我根本就不想听评弹。为什么那个时候会不想听评弹呢？因为那个时候我喜欢玩嘛，玩玩具，然后玩好多外面好玩的那些刺激的游戏。听苏州评弹呢，从小7、8岁就听了，听到现在65岁了。应该说那时候生活是比较单调的嘛，然后每天对听评弹是很有所期待的。你们知不知道什么是评弹呀？听过吗？不知道，不知道，是人家如果唱歌上面就会有人在唱歌，平台上还会有人做动作，就是跳舞在平台上。在进入平台学校之前，我对文化，对那种文艺方面的东西，戏曲方面的东西，我是一点点都不知道，是一无所知的。但是进了评弹学校之后，我才知道这些东西是多么的博大精深，这些东西是多么的有意义，是多么的有韵味，多么的有趣。
不然与他的生活可能不太相关的话，他或许会更快的接触到漫画呀、动画片啊、其他一些网络啊、游戏啊，所以我感觉到我们家长肯定会相对来说可以拉他进入这一个平台的这个世界，了解平台的情况下还要接触，比如说让他们抱起三弦，拿起琵琶，然后唱唱啊，练练啊，让他们以先试试玩玩的心态，然后接触平弹，觉得平弹是有趣的，让他们对这个产生兴趣。然后慢慢的随着年龄的增长，应该说平弹跟苏总的生活是紧密相连的，不知不觉也就会喜欢上。所以可能从接触平弹到真正喜欢上它，你认为还是需要一个时间。对的，是一个时间的积累，一种环境的一种啊，慢慢的，就是浸润的这样结果。希望年纪轻的，稍安勿躁一点。有可能放下他们的手机、电脑、对对对对，电视，来感受一下传统的文化。对对对对。这个现在年轻人活动场所比较多，对不对？他们就对这个，但是时间长了以后，他年龄大了，他也会碰到，我做到这方面来。Bye.